咱们学习即兴伴奏，不管大家是模仿原版去扒谱也好，还是去模仿谁谁谁的弹法也好，一定要用脑去听，不然你即便是知道他具体弹的是什么音，你不知道他是怎么处理的，你学不到精髓，换一首歌你又不知道要干嘛。举个例子，我一直觉得刘卓老师弹的这一版，就是林志炫唱的这一版《烟花易冷》，他的钢琴部分处理的特别好听，就是那种大情歌的弹法，就不是什么小众的曲风。我们一起来听一下有什么可以借鉴的，我们主要是借鉴啊，不是说每个音去扒谱。开始了。繁华声遁入空门，折煞了世人。大家听，这种前面就是很简单的处理，也是 C 调的，就是类似这种，就弹的很少。繁华声遁入空门，折煞了世人。在他这个诗人停顿的时候稍微加一点点东西，诗人，不然的话就会空，但是弹的非常少，因为后面要弹出层次来。梦偏冷，辗转一生情债有几本。你看这里有一个加花，又是一个新的句子，发现没有？前面两句是对称的，都是弹的这种短爬音啊。如你默认，一个新的句子换弹法了。如你默认，生死苦等，类似这样子的一个换了弹法。但是呢，它又跟唱是非常的配合的，它是那种呼应的感觉。如你默认，生死苦，唱的时候弹就停顿，生死苦等，苦等。你看这里要加花，苦等一圈又一圈的年，这里加花，肯定要填充点音的。又是一个新的句子，马上又换了弹法，就是每个层次都有不同的弹法，这些不同的弹法里面又会有一些不同的弦继续点缀。前面就是哒哒哒哒滴滴哒，好，到了第二段，浮屠哒哒啦哒哒，是不是一下子就变了这种感觉了？层次感一下子就上来了。很好听这个地方，但是又不是过于满的。大家发现没有？是非常呼应的。容我再等，历史转身，等就像春等你等一去，等于就是容我再等。我唱的时候没弹，好，停顿的时候容我再等，加点花，历史转身加花，等就这里唱了。我如果要一起弹的话，我就只用注释。像春等你等一去，去转身。哇，好好听。等就像春等你。你看这里就是简单的注释，推动了。你看这个推动也很简单，很多同学好像觉得推动一定要用个很大的弹法，它这种推动可能就类似这种古筝。可能就弹了这种双音啊，弹这个和弦，然后稍微重点就把它推上去了。这里主要是注释，然后加花。我听完你始终一个人，也有对称性的，就是一定要有对比。雨纷纷，加个花。那个乐句了，开始弹爬音了。就是跟前面就会有对比感了。这里弱下来，不会一直弹，你看推起来。就是你会觉得再怎么钢琴铺的满，也不会弹的到处都是，一定会有节奏上面的变化。就算这个地方我弹了很多，我要把这个情绪推上来，我也只会这么弹。雨纷纷，
定会有对比和变化在里面的，不然就会听起来很审美疲劳。你一直用一种弹法的话，长角牧笛声落在那座野村，缘分落地生根是我们。这一段就结束了。我觉得刘柱老师处理的真的非常好听。其实大家不用非得执着于把它具体是哪个音，主要是感受一下它这种处理。比如说它这个地方用的是加花，那个地方用的是注释和弦，那个地方用的是分解和弦，那个地方用的是爬音。你就算不跟他弹一模一样的音，你只要和弦用的是对的，你只要这种感觉是对的，也照样好听。